插播一条快报，近日金门集团社长遭遇车祸当场死亡，该事件在黑白两道引起不小震荡。本市的暴力犯罪情况愈加严重，集团化在南库帕武装化的犯罪团伙谁能争得过我们呢？南库帕现在又要开始打黑了，此次联合行动代号捍卫。金门社长一死，后继人的位置空了出来。二号人物郑太成现在几乎是半隐退的状态。金门四号人物程俊森做事心狠手辣，实力不容小觑。方天泽现任金门的执行董事，目前他的呼声最高。季兴红，你在金门卧底六年了，我们计划干预金门的后继人选举，扶方天泽上位。赵林水泥陈海吧，先具体说，我今天下午的飞机，最近事情有点多，乖乖在家等我。为什么要方天泽的薪酬？你还没有权限知道，下周就会开理事会了，你只需要好好听从安排就好。他今天下午的飞机，这些都是程俊森的犯罪证据，看来我们身边你好好看看有不少卧底。你是要帮我除掉我的死敌？我们金门集团又不是什么流氓痞子，也用不到你们帮忙。不错嘛，安排下去全部给我查清。我有份礼物要送你，再保险些，你明天过后Death will follow everywhere he goes. 你这么看着我，我会累，没办法接受他。你不是想要？我先回房。怎么办呢？你的象棋老师。居然是卧底。认不认识？做卧底一做就做了20年，赌上了命，赌上了前程。你能安全的出局，这是我对你最大的优待。你告诉我，他们为什么都暴露了？怀疑我是内鬼吗？难道不是吗？方天泽把所有的资料都攻破了，其中也包括你的。不过我的枪也放出去了，这个仇我会让他们付出千百倍的代价。曾检察长，你带上你所有的人和我们安保队一起把他们全干掉！我不管是什么孤胆英雄，还是什么卧底线人，一个都不要留，让他们知道蓝库帕谁是主人。一个不留！
当我第一眼看见你的时候，我觉得你是个麻烦，但是我依然选择了麻烦。与其说他们是帮会的人，不如说他们更像商人。要尝尝吗？从今往后，这座城市太平多了。这次就只剩下郑太成能登上宝座了。一开始我们最合适的人选就是郑太成，我们让程俊森误以为是方天泽设计及陷害他，激化他俩的矛盾，让他俩互相争斗。为了大局，该牺牲的就牺牲了。放心，皇上，都是你把力人，我们每个人都要通过努力和自己的方式把这把利刃取下来。在我们这一行里面，你越软弱别人就越欺负你，你退一步别人就记一尺，你只要退一步后面就是万丈深渊。可是我不甘心啊。别开玩笑，这三个查中队的比赛为成绩化非常运出那一切。做事在人，成事在天，命里注定该赢的你小事也出不了了。怎么办？你要养我一辈子。好，我不是，我在这位黑暗中积蓄了多少生命，是你的责任。You cannot escape from me. The gods above and our destiny.